3000年流动的历史记忆与冬日的冰雪是绝配。银装素裹的北京城，把一切美好的祝愿都存放在高大的红墙内外，在落日余晖中轻轻念着瑞雪兆丰年。晶莹的冰雪也唤醒了京华旧梦，老北京的传统在特定的季节里热闹回归。什刹海的冰场是老百姓一年一度的冬奥会，北京冬奥赛场盛装待发，只待贵宾入场共舞。时尚和活力也在这里汇聚，鸟巢、水立方仍在回味着奥运的激情赛道。三里屯、CBD 不断刷新着潮流的前线。城市的颜色是五彩的，而城市的精神是包容、开放的，这是北京的生机与活力。五彩缤纷让北京的游览更加富有动感，冬日的北京打破了古与今的屏障，装满纯正的中国味儿，倾囊相送。